你在哪里沉睡？又在哪里苏醒？这里是西安，也是曾经大唐盛世的都城长安。这是一个古老又年轻的城市。十三朝古都，一晃眼就是历史更迭，一扭头便是万象人间。岁月在这座城里流转，上下千年留下的都是沉淀的瞬间。这座城市是看得见时间流逝，你一到这里就能十分清楚地感受到，这不是别的地方，这就是西安。三秦大地，鼓楼城墙，那种庄重中带着的亲和感，让它和中国任何一个城市都不一样。连绵八百里的秦岭，山海之间孕育着这个城市的血脉。这个城市有大漠里吹来的豪迈，更有山河间放逐的温软。如果说历史给了它厚重，那么这些精致的传统文化就给了他细腻。因此他虽然是历史名城，但一点都不会觉得冰冷，反而是充满人情味的。这座城热爱自己，也更愿意拥抱世界。美食的完美交融，更是将它的宽广赞色千篇。就是丝花风味的融合，才最能检验一个城市是否是真的包容。大家漂洋过海的来到西安，
都能吃到让你觉得幸福感满满的食物。老城墙下吼摇滚，是这座城市的包容与创新。它有时候让你觉得很庄重，有时候又让你觉得这是一个很潮、很会玩的城市。它是丝绸之路走出世界的起点，年轻、活力、奋进、生机、文艺、科技，撞击出这座城市的瞬息万千。从一个时代走来，创造另一个时代，就是这座城市正在干的事情。这里是西安，拥抱世界的西安。